好，我先去装新竹座椅。我54了，对不对？54了，我看到了54了。我们走快一点。55了吗？太远了，我看不到。56了，哇！我们动作快一点，来放书包。那这个，我还选到一个感应不好的车，有了。哎呦！好，上车。好 ，Let's go。刚好绿灯，有机会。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早安。我们要去上学了。我们今天在家吃了一个很复杂的早餐，所以本来很充裕的时间变得有点赶了。那就前面红绿灯，如果要赶上的话，有可以，我要飙车了。26秒，25，可以，刚好前面是绿灯，只要这个路口是绿灯，我们就有机会赶上。爸爸要加速了，我们抓紧咯。几分了？58。冲啊！脚好酸。好，我要转弯，我跟他一起转。前面这个转弯跟他一起转。好，直线。冲啊！语文老师会不会说我们的手表要定在59分？爸爸加油！快到了，我们快到了。彤彤今天还没打招呼，对不对？快你打招呼，我们要去上学了。来得及啊，我们赶上了，我们赶上了，彤彤，我们到了。那你跟大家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，我们到了，我们赶上了，拜拜起来。慧文老师还在，对不对？早安，老师早安。几分？刚好压线，对不对？对，压线。我知道。59还是8点？59。59啊！去年59。1、2、3，哎咻！来，彤彤书包。彤彤没有迟到，我们刚好赶上了。对，刚好压线。7天59。OK 的。好，我爸拜好。对，拜拜。爸爸拜拜。下午见，赶上了。好，拜拜，下午见，快去吧。好，老师，拜拜。拜拜。脚踩得超喘，我骑了多久？才骑了4分多钟就到了。加上扣掉装亲子座椅的时间。好了，我就开到这边回去做事了。大家拜拜，祝福大家有个美好的一天。